齐卫，恭喜恭喜。有一点卡在中间，都要往哪挪，对吧？ Overrun 了，我们快点让位给他。恭喜蔡齐卫，这将是您的第五座最受欢迎女艺人的奖项。好，还是要小心啊。恭喜蔡齐卫。谢谢投票的朋友们，又辛苦你们了，谢谢。我要感谢我生命中的每一个人，是你们让我感受到、了解到人生当中的喜怒哀乐、酸甜苦辣，是你们帮助我，让我把戏演得更好，更加有生命力。我会继续努力，把我最好能够给的呈现给大家，谢谢。